疫情出不去，在家里小溜点算了。这边藏的是我的口粮酒，好酒看都在里边呢，大伙都知道。哎，这个好，北京的酒，牛栏山二锅头。这个红标的是正儿八经的粮食，各位看见没？一白标一红标，红标是粮食酒，白标是勾兑液态坊，这个不行，价格差不多。下回买的时候认准这红标，好吧？粮食酒没问题。这个衡水老白干18、9房，这一瓶800块钱，就这一瓶。哎，这不是口粮酒，看这酒咋样？你看这酒花，大汾酒。哎呀，美得很，清香型的代表，这老陕都认这个酒，哎，西风咋样？这绝对是好酒，当年4大名酒获奖的就是这个，我这只。